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阳光财经，我是 Sunny。今天是2024年4月18号，星期四。今天大盘延续跌势，标普指数已经五连阴，下方5000点岌岌可危，随时破掉整数关。早盘还涨了一下，大家热闹了一阵，就又开始下跌埋人了。之前说要调整到5000点，但如果是这么五连阴的下跌，空头来势汹汹，可能会跌到4850点。纳斯达克指数的跌势也没有停止。目前是下跌中途，这样的 K 线图一时半会儿也不太可能反转。往下的第一个支撑位是15200点，那是一个半年线所在的位置。科技股现在是没有龙头，龙头在调整当中啊，因此大盘也就以下跌为主。而我们要恭喜道指练成了九阴真经啊，连续的9根阴线，加上之前的4根，中间只有一个小小的阳线。从历史高点回落下来，有13根阴线，只有一根阳线，大盘阴气袭人，天天高开低走。道指是三大指数当中下跌最为确定的一个指数，罗素2000指数还没开始涨就跌回去了，整体还是维持区间震荡行情为主。在货币没有大放水的阶段，小盘股如一盘散沙，偶尔几只个股大涨，被其他个股的下跌完全抵消了。罗素2000机会会比三大指数更为有限。 IWM 是罗素2000的 ETF， 可以看低到185。有人说前任众议院议长佩洛西炒股一把一个准，跟着佩洛西不会错，这事儿是真的吗？南希佩洛西是上一任的美国众议院议长，那投资做得好的是她的丈夫保罗佩洛西。国会议员炒股有信息优势，但是那么多的国会议员，大家都有点信息，怎么偏就佩洛西成了国会山女股神呢？我觉得啊，信息可能只是一个方面，如何吃透信息，找到信息和股票的对应关系，才是成功的法则。佩洛西一家在股票和期权交易上相当活跃，多年来频繁交易，交易金额动不动上百万美元，交易标的包括谷歌、亚马逊、英伟达等。2022年在美国国会通过芯片法案之前，佩洛西就提前布局英伟达，赌半导体股票上涨。但你要说这是内幕交易吗？看起来不太像啊，因为这不是一家公司的利好，而是行业性的。芯片法案涉及到利好的公司有很多，比如说台积电在后来也获得了巨额补贴嘛，那怎么佩洛西就买的英伟达的看涨期权呢？那是人家理得清行业利好和龙头个股的关系。佩洛西一家的家庭净资产可能高达2亿美元，既当过高官又是巨富，有钱人体力好还能够来事儿。听说佩洛西在众议院发表讲话，那个一讲可以讲8个小时，保持着院内讲话最长的记录。我的讲话就讲3点，先讲第一点，第一点有50个问题，巴拉巴拉巴拉，如此等等。一屋子人就这么听他唾沫横飞的讲了一天，也不知道有没有骂娘的。佩洛西还特别的反华，成了中国政府的眼中钉，下台退休前没事干，还坐飞机跑去台湾，闹得抖音观众实时追踪，想要见证佩洛西专机被胡锡进的嘴炮击落的光辉时刻。那佩洛西就是这么一个人物，现在退休了，还有专门的持仓跟踪网站披露他都交易了些啥股票。想要跟他的盘其实并不难。那再说一下他的炒股业绩怎么样啊？如果说靠内幕捞了一票，那根本不值得参考，因为他没有下一票了，你参考他干嘛呢？厉害的是佩洛西炒股是一票又一票，综合收益率挺高的。他在任时交易胜率更高，仅2021年他的收益率超过 50%， 跑赢标普 28%。 有一只以南希命名的 ETF NANC， 代码就是南希。那但是持股是跟踪投资于美国民主党国会议员和他们的家人买入或卖出的股票。这支 ETF 运行的一年，到现在的资产规模也就7600万美元，回报率的走势看图就知道了，是正回报上涨，而且回调了少，业绩表现在基金里应该还算是中上的。这支 ETF 的前10大重仓股包括微软、英伟达、亚马逊、谷歌、奈飞、 CRM。 那还有一支 FGXXX， 不知道是啥东西啊。另外还有 NFLX、 CRWD 还有 Disney。 跟踪佩洛西和议员的所谓内幕交易，从持股来看还是以投资好的公司为前提，同样是内幕交易，
那些老千股、小盘股的内幕，更多可能是陷阱啊。大公司的信息很透明，也不需要什么内幕了。没有内幕的小股民，不如就照着 ETF 的持股去选股就好了。佩洛西的股票虽然好，但是已经下台了。他交易的高峰是在2020年到2022年，下台之后的交易少了很多。2024年只买不卖，最近他买的是 PANW。PANW 的总市值900亿，是一家网络安全公司。他也买过特斯拉，特斯拉最近风光不再，股价创新低。今天150美元保卫战打响，一不小心就会跌到 101.8 去了。技术上特斯拉出现了破位走势，目前的 K 线图跌破前期低点，连续跳空创新低，破150元整数关，这些都属于破位，上方套牢筹码比较多。我也是套在了里面，完全出不来。至于为什么最低会是跌到 101.8 呢？那个 101.8 是2023年1月6号创下了低点，当时内轮大跌是特斯拉成为明星股以来最大的跌幅。101.8 的低点之后就直奔300去了。基本面上特斯拉在交车数据上也是破位，别人裁员是大涨，他裁员大跌，即将发布的 Q1 财报也是抱有悲观预期，生产出来的车比卖掉的车多了4万多辆，排排队连起来得有250公里远啊！工厂呢只好停工裁员。而今天我看到波士顿动力推出的一款人形机器人，突然发现特斯拉靠梦想支撑的股价也有动摇的风险。我们来看一下这款人形机器人。视频中 Atlas 机器人从躺着的状态双脚往中间180度绕一圈，不用手的支撑就站起来了。网上有评论说这动作和午夜凶铃里的贞子差不多了，人类创造了一个新的物种。 Atlas 站立行走动作很流畅，头手脚都能够360度旋转，能力拓展的潜力大于人类。那人形机器人最终将会走进家庭这一广阔的市场，新的电动版 Atlas 会比之前的版本更强大，动作范围也更广。波士顿动力还会继续开发新的工具，让 Atlas 能够处理更多种的任务。科技进步速度实在太快了，如果不及时升级就很容易被淘汰。特斯拉的人形机器人动作就比较呆板了，直观上看是不如 Atlas。 一个还没有成型的业绩增长点就已经面临了挑战，那这个对特斯拉来说10年10倍这样的一个说法将再次打上了个问号。昨天阿斯麦公布说订单减少，2024年将是个过渡之年。半导体全线下跌，今天半导体另一只权重股又爆出类似利空，这让未来半导体板块上涨的持续性充满不确定。台积电公布财报，过去的成绩不错，人工智能芯片的高需求最终落实到台积电代工的营收增长 16.5%， 一季度营收5926亿新台币，净利润同比增长 8.9%， 2255亿新台币。业绩增长，但是毛利率有所下降，这个业绩已经算超预期了，但股价一度大跌，收盘还是跌了 4.86%， 成交量明显放大。那投资者是对什么不满意，导致用脚投票放量大跌呢？主要还是对未来的预期利空。台积电预警说今年智能手机和个人 PC 需求还是比较疲软，因此将2024年的半导体市场增长预期下调到 10% 左右。公司预计今年产能扩张和升级的支出维持在280亿到320亿之间。不过台积电这只股票要跌也不会太多，只不过阿斯麦和台积电相继爆出对行业需求前景的担忧，那么下一步业绩增长压力的就有可能是 AMD、 英特尔、苹果甚至是英伟达。半导体是美股的核心行业之一，这个板块如果出现深度回调，对下半年的美股大盘将有负面影响。今天都在关注奈飞财报，盘后奈飞公布的一季报，本季度会员总数增长 16%， 达到了 2.696 亿，增加了933万的用户，一季度营收 93.7 亿，净利润 23.3 亿，这个都超预期了。奈飞正在从以用户增长为目标转向以利润为重点，通过提高价格、打击密码共享和广告支持层来增加收入。明年起公司将不再公布订阅用户增长情况了，如果订阅用户数不好增长了，那利润的增长更多的那就要靠涨价。
不得不承认奈飞的内容是非常优秀的，但是如果用户不增长，光靠涨价就有点阻力了。业绩是不错的，但是股价盘后再跌，主要原因是对二季度指引不达预期，预计第二季度摊薄后每股收益为 4.68 美元，收入为 94.9 亿美元，而分析师的预期是 95.3 亿。公司对收入的预期不如分析师的预期，就要下跌。其实呢，这也是大盘大环境不好的一个写照。大盘行情好的时候，大家容忍度都比较高了，那大盘不好的时候，有一点点的利空就要砸盘了。好，那今天的节目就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